야! 哈喽大家好，我是阿神，今天我们要来玩 Minecraft， 我们今天一大群 YouTuber 要来一起尬船。 Hello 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木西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鬼鬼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闪闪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羽毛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熊猫暖暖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为什么可以蹲这么快啊？手速快！今天我们一大群 YouTuber 呢，这个是我们拍影片有史以来最多最多人的一次哦。我们呢要来玩一张外国的地图，看到地上这个滑滑的冰了没？这个好像是 1.13 新增的新的冰块，对不对？好像叫做很硬的冰，我忘记它叫做什么了。它是一个蓝冰哦，蓝冰就是很蓝很蓝的冰。它跟我们之前的冰不太一样的地方是在于，这个冰块呢，如果在上面跑步的话，好像会比一般的冰块更滑那么一点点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在这个冰块上面划船的话，你的速度会非常非常非常的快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今天我们要在冰上划船，就像我们之前啊有玩过一集跟羽毛还有鹿一起玩的冰上划船，但是这个在新的 1.13 版本里面呢，新增了更困难的蓝冰。于是啊，在今天开始之前，如果宝宝们喜欢我们这一个 1.13 新的划船比赛的话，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知道，看看我们可不，哇，鬼怪好快哦，看看我们可不可以突破，来个冰冰的数字好不好？什么数字冰冰的嘞？让我想想哦。等一下，我刚看到了什么？哇！你看鬼鬼的速度，太快了！咻！冰冰的数字，冰冰的数字，我想一下，我们来个8888好了，因为我想不到更好的数字了。好，那除了 Bob 们在今天这集底下可以留一个大大的喜欢之外啊，我们要在鬼鬼还没有成仙之前，我要快点告诉大家，你们可以在底下留言区啊留下你们觉得今天是哪位 YouTuber 能够获得今天的划船大赛的第一名，留在下方的留言区让我们知道吧。好，那各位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了。好，好，那在开始之前呢、啊，这边好像有一些房间可以做设定，这好像是还记得我们之前划船的时候啊，后面都会有个空位可以给其他玩家坐上去嘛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呢，我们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宠物坐上去，这边有什么都没有，还有小鸡、乌龟跟蜘蛛。那我们要选哪一种啊？我们选个乌龟好不好？乌龟感觉挺可爱的，也是 1.13 的新的生物，后面好像要解锁才行的样子，所以后面的话就等之后这张地图越来越多人一起来玩的时候，也许后面就解锁了。然后船好像也只有一种船可以选，那完成了之后，来来来，不要玩他们，过来这里，这里这里这里。这个地方可以生成船。那我们从哪里开始啊？我们先生成我们的船好了。然后生成船之后呢，你可以坐上坐上去，坐上去。然后之后，他好像用第三人称玩的样子。然后带着我们的海龟，好肥哦，好 Q 哦。对，带着我们的海龟来这里集合，所以每个人都要坐顶船喽。二号选手闪闪，再来三号选手是谁？谁？抢船！圆圆，再来四号选手，抢船！我抢不吉利的数字，五号选手，刚刚在压赛毛，五号选手是羽毛啊，六号选手是鬼鬼，七号选手。七号选手就是我们的五星啦，总共七个 YouTuber 哦，把你们喜欢的赛马就是留下你们的名字哦，你们喜欢哪一匹马？好难控，好滑呢，太滑了，好滑呢，而且海龟好像一直受伤哎，这个是水电梯，船电梯，按住上就可以往上滑哦。羽毛快点上，哇，好酷，好酷，好酷啊！羽毛，到了。这里啦，这里就是我们的赛船场，哇！我们一下，回来，无限回旋，这里，太滑了，好难控啊！又下来了，好美哦！你看这赛船场，好远哦，超漂亮的，滑出去，这里好像哦，我这个没有办法好好甩尾，好滑哦。我们无法前进了。这一开始的地方应该是在这个水电梯的地方，可是我光是操控我停不下来，真的，哇！我们先找一个起点好了，我们的起点就是这一栋房子。闪闪，你刚刚差点录到我，你是三宝吧？我们的起点就设在这一栋房子里面好了，就是鬼鬼在那个地方，鬼鬼很聪明，他待在里面，因为知道我们出来之后就进不去了。哎呦！OK， 大家，哇！压到乌龟，乌龟痛。OK， 好，乌龟痛。
OK 了吗？排好，好。羽毛，羽毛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觉得很难。羽毛，经过一下，有了，有了 ，OK 了吗？那大家排好，就在这扇门。那大家看看你们要怎么走 ，OK 了吗？好，知道怎么上去吧？我们的起点在正前方，正前方那个水电梯。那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准备好我们就开始了。海龟飘来飘去，羽毛在飘。第一届 YouTube 赛冰赛，准备 ，Three, Two, One。Go go！ 爸爸，羽毛快点走，走走走！好快，好快，好快！不行，好强！不要推我，不要推我！卡住了，卡住了！啊，大家都卡超级，让我上去！啊，滚滚先上了，等一下！塞车，等一下，我连这个地方都上不去。在哪里啊？上不去，上不去，哎哎，上不去！海龟掉下来了。好滑！我也上来，我也上来了。好滑，好滑，穿爆掉！慢慢滑，冲我跟着悟空后面慢慢滑。冲啦！比赛开始喽！哦，过弯小心哦！我告诉你，我人称圣母风车神啊，好不好？等我一下，好，阿神你冲吧！我超车啦，各位，不好意思啦。阿神快点冲！不要撞我！这是我的领域啊！来了！为啥？有点快，有点快。检查点到了吗？他是检查点吗？他有 checkpoint 是不是？哦，那我就可以乱冲。哦，这个地方哦，他有指滑步道哎，他有指滑步道，还蛮不错的。等下，身上你滑在下面吗？救命！笑，好，我还以为只有我。好滑，好棒！水电梯，水电梯，上，我反而不会搭这个水电梯哎。哎，下去了怎么办啊？下去了，再搭上来啊？什么？超远的，不是检查点哦。他有 check point 吗？好像不晓得，不会没有吧？太难了吧？不会传送啊！我会传送。没有的话，那大、啊、这样子好了啦。那如果你们掉下去的话，你们就自己开创造了，飞到上一个水电梯，怎么样？好不好？好，那个船怎么办？船就用 Game Mode One， 然后再叫出来吧。那乌龟就没有，没有乌龟，乌龟应该就不是很重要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看最后谁还有乌龟，好吗？乌龟是你的乘客，行吗？哎，哦，差点滑出去！哇，你们好，是不是很前面啊？我后面都没有人吗？看到阿神在好高哦，我看到团团的下面啊。对啊，我好矮哦，天哪！你们要上水电梯才行啊！哎，行，嘿，别推我，宝宝们，你们压我吗？水电梯来了，我们把视角调高一点啊！冲刺，冲刺，冲刺，这叫做高处不胜寒吗？哦，天哪！行。阿神冲快点啊，不要冲这么慢啊！我冲很快，好不好？冲，等下再冲快一点，掉下去了。太快，太快，已经太快，已经太快！我来到蓝冰了，速要超过。我来到蓝冰了，各位！哇，好滑，好滑！蓝冰，哇，不行啊！蓝冰区很滑哎，就叫阿神你滑快点喽！不行不行，我觉得蓝冰区是我不熟悉的地方，它不是我曾经熟悉的地方。我刚一个过弯就整个飞出去了。哇！真的飞出去了！你下来了！哇！团团不行！嗨，填海来了，再跑一圈。我其实也不敢滑很快啦，我觉得很恐怖。不行不行不行！哇，蓝冰好难哦，真的，没有想象中的难很多哎。悟星在最前面，现在悟星是第一名，然后还有谁在蓝冰区？鬼鬼跟闪闪是不是也在蓝冰区啊？后面啊，我在团团后面。对，我看到鬼鬼跟我在卖力的滑。所以在蓝冰区的目前只有我跟悟星，是不是？对 ，OK， 应该是哦。哦，这很恐怖哎，好紧张。前面那个是谁？羽毛，点点加沙瓦工。羽毛，等一下，你想被我撞是不是？哈，你想被我撞是不是？别紧张，别紧张。你想被我撞吗？大家别激动。哇，刚到存档点了。哎，小我障碍。哎，一下。哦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，加速点，加速点！耶！哇，加速！哇，哇，上来！冲刺！啊！这是什么声音？卡住的时候卡死！哇，我刚……哎，我的船不见了！哇，我差一点！什么？我把鬼鬼压死了！我被压死了！团团使用泰山压顶，死到原来的地方！哪招？啊，我也死了！我还在追悟星，我还在追悟星。啊，通 ，OK， 我没有看到悟星的车尾灯哎。哇！哦，不是吧？真的有一些地方很难哦。哼哼哼！我刚看到你的二分法了，下去之后嘞，
会飞到哪里啊？哦，再一次吗？对。哦，哦，太难了吧！哇，再搭乘一次水电梯。有个地方掉下来，就要从很后面的地方开始跑了。哦、好危险，好危险！五星，你等等大家嘛！冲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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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哎、欸欸，我刚以为我要掉下去了。我在旋转啦。OK， 冲刺！没事没事没事。哦，上面冰区好猛哦！哇塞，上面好恐怖哦！上面好恐怖哦！你们这弯怎么过的、啊？开过去啊，撸过去啊，难！冲啦！转超快、欸，追上五星。哎、欸，这故事告诉我们什么？安全的小心驾驶才是最快的。对，不要想贪快。对对，慢慢来比较快，有没有？过不去，冲刺！好、哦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我差点被撞下去。哎呦，玩这个手好酸啊！我觉得心脏一直蹦蹦跳，很恐怖哎。超车，超车，记录点，记录点。哎、欸，乖乖，我怎么还没看见雾星啊？因为我已经下去了，撞到。你已经下去的意思是指啊，好扯！前面还有一个二分法，我已经下到下面的地方了。你说的是你在我后面了吗？还是？可是对对对，我刚刚跑到闪山的位置啊。哦，真的吗？对。哇！继续冲刺！哇，迷路了。那个地方如果没过去，也会到很后面哦。好好好好，我冲了，我冲。所以你说的那个地方感觉很恐怖，我要特别小心一点。这个地方吧，冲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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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迷路中。我这里是哪里？你刚刚在这边吧，我刚看你在我这里。Okay, 往上走，哦，这里还好，这里还好。我听到有人在爬水电梯了，谁在我后面？谁在我后面？嘿嘿嘿，有奇怪的人在我后面。上来，上来。那是羽毛。Gay，顶上那个弯根本过不了啦，谁在我后面啦？羽毛是电电吃三碗公吗？羽毛都是这种人啊！哦，居然打雷了呢！哇，天罚、啊！哎、欸，雾星在我后面了，我看到雾星了啦！哎呦，到底要怎么过啊？我都倒了，可恶 ！OK， 自己好难过。细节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过了，我过了。阿神过弯了，我过弯了。哒哒，没有填海了，我只要到下一个存档点就行了。咦、欸、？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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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哎，我掉下去了，那个超难啊！哦。刚在我后面是羽毛吗？哎呀，过不去！真的是天天吃三碗公哎、欸！够够够够够！哦，这边这边这边，我要经过这个门吗 ？OK， 好。好难找哦，存档点。好恐怖啊！啊，迷路了，我忘记我在哪里了。北西啊，没冲到。北西，哎，是这里吗？没事，没事。过来。哦，这里这里这里，我不是。哦爆门、哦！不对不对不对，蓝冰真的比之前还难个十倍吧？我看到下一个存档点了，下一个存档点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！小丁抹油啊，天哪，这个到了到了到了，碎啦！到底怎么太神了吧？阿神一路顺风哦，一路顺风一路顺风，我过来了，你也过来了两次，我死了六次哎、欸！啊，我也死很多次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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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够、no! 了、掉下去了吗？掉下去。哦哦哦哦、啊，还是撞到了。这里是干嘛的？啊！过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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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了过了过了。哇！好，我过了，我过了。冲啊！我只要再后退一个就可以过了。小丑甩尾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哦，救回来，救回来，救回来，没事。接下来往哪里走？哦、这个，这个，这个，哎、欸，是这个吗？往那里走，对对对对对，往那里走，哦、往那里走。到了，哎，好卡，好卡，给我一点羽毛，羽毛，快点过啊！助跑甩尾，我在努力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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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这是往哪里？甩尾。OK， 转一圈吗？看起来像是转一圈哦，缓冲跑道啊。后面好像比较简单一点点嘞。真的吗？哦，差一点点。等一下，我在走对的路吗？那边有个水电梯。哦哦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里。起床起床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所以啦，应该是往这里上去吧。这正确的路吗 ？Maybe。哎、欸，等一下。哎、欸，我怎么在？我在雾星后面了。哦，那是错误的路。我刚刚第一次走的是正确的啦。雾星。到底有什么路啊？这里这里这里。这里哎小，
超车超车超车啊，内角线冲刺，要两连段，一连段两连段，哦，甩尾冲啊，我好像开始有点习惯蓝冰了，是居然不能太快，对，我已经开始习惯蓝冰了，我在蓝冰上面已经开始不用放 W 键了，帅威！我已经撞到旁边了、啊，你怎么走？你是哪里？危险危险！刹车，拜托刹车！刹车最好的刹车方式应该就是180度往回看，这样子刹车最有 feel。快到存档点了，哦、加速，碎呀、啊！再来！现在是哪里？上上上！我看到闪闪在下面哎、欸，你在我上面吗？对，我在你上面。快看到了，好远哦！这是什么地方？红色。又有什么奇怪的地方？哈！迷路了！哈！啊！下回！我看到什么？这什么声音？我看到一个超扯的大跳跃！我过来了！我过来了！我过来了！是呀！哦哦，不行！你等我啊！我等你啊，因为那个大跳跃。等我、啊，不行，演员不要。你为什么在我后面？我好热闹哦，很久了。第一次绝对很难过的。哦。哎呀，哎呀，这怎么过啦？这是什么？这是跳跃吗？这是跳跃吗？这是无心长的跳跃吗？对。好帅啊！过了。我前面掉下去了，所以从这边开始。好帅哦！还无心，我追上无心了，我追上无心了。Nice。OK OK。我的大跳跃好帅呢。大跳跃不能停。我们在停什么？不要停！你笑，你一直转。我没有在停，我没有在停。哇，阿水都滑过去了呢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差一点，差一点，后面是断崖。哈哈，演员，这个还在穿呢。加油，你加油！好扯哦，冲过去！什么？哦，你要到那个，你要到那个两杠上面吗？无心，对，你要到箭头上。哇，无心，无心，我上来了，无心。好小，好小，这个怎么过啊？无心，借过一下，无心，快！前面的什么？我出来一个，哇！前面好恐怖啊，好恐怖啊！哇，不行，我无法想象刚刚怎么过的。不行，我现在两个难兄难弟。到了。不行，你现在已经不是我的敌人了，你是跟我一起闯关的好伙伴啊！加油，我们这游戏只要有一个第一名就过了。没错，不行，不行吧？看到不行掉下来了。No！ 同一箭头哎，这好像像上战场哦。同胞们都一起冲出去，一个接一个，彪彪彪！我不是屁啊，老司机啊，老司机啊！哇哇，胆大心细，快点！哇，包不行，好猛啊！阿神冲刺，冲刺阿神，冲刺！搭便船，搭便船，我会一直转、啊。好好好吧 ，OK OK， 稳住阿神，全人类的希望都靠你了。哎呀，哎下去了！啊，全人类的希望，后面只有一格啦。OK， 过了，过了，过了。那从这里开始，上上上上，哇、哦哦、最后一层了，最后一层了。羽毛好认真哦，羽毛超安静的、啊，认真在玩。我看到存档点了。嗯，我们都已经走了这么远了。不能够在这里失误，不能轻言放弃呀、啊！赌上我圣母峰车神的封号！逼我的哇！阿神在前面了吗？我是过来了！哇！我是你很猛哎、欸！果然是我的好战友！真心百战啊！天啊！真的，我发现悟性也很适合玩开船的游戏耶！果然是老司机。冲刺过来了，阿神过了，我已经跟上跟上，我看到了，噔噔，哎呀，这三格桥是都是变宽的、啊，耶、yeah ，好棒，好棒，耶、yeah ，换你，你们在干嘛、啊？不行，哎呀，哎呀。
快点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我是妖，是妖，是妖！哇哇，这个圆弧，这个圆弧好美，越变越窄的，越变越窄啊！差点点！我们现在跟上了吗？好像最后一里路哎，最上面了吧？上面已经没路了，有点爽，有点爽，这最后一里路。楼下好欢乐哦！啊，这是怎样？这是怎样？下面是白痴的桌子。你确定要来坐我的船吗？我一半的，我来体验暴走族了。好，你来体验暴走族了吗？来了。等我一下啊，你有戴安全帽吗？我没有。好。保险买好了吗？买了，买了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要酬劳人员。冲！冲啊！哇哦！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我可以，哇，好聪明！哇，过了！有有有有有，冲啊！悟性也在我后面吗？悟性也在我后面吗？这里有点细，有点悟性在上面。你在上面等我了。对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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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飘个。我一手，哇！我的车，最后一里路了，圆圆转小船，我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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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师安住，好好好，不行，我来了，这是顶点了吗？这是顶点了吗？这是顶点了吗？踩上去了吗？一起踩，我们一起踩，我们牵手，准备了，三二一，踩，到了，哇，飘起来了，飘起来了，哇！痛苦的回忆，升天了，升天了，痛苦的回忆。Great， 今天的疯狂赛船差不多到这里告一个段落。希望朋友们会喜欢这个系列，我们不会再拍第二集喽。如果朋友喜欢的话，别忘了给留下一个大家都喜欢。让我们知道，原本以为只要玩六分钟啦，结果我们拍了54分钟。谢谢各位。不过下面的风景真的好漂亮哦，你看，其实这样看起来很蛮好看的，很美耶。Great， 我们从前面走，从那边走，下期见，祝个爱情，拜拜。